注意看啊，老师在握刀，你看他左手握刀的方式有没有？你看他刀子都拖得很紧，啊，然后你看他身体跟刀子的协调性有没有？看老师车，不要看老师这个车刀在那边车什么，你要看他整个整体的配合。你听我到你边，你先买爱心。咱都拢唔话，你也咧笑我歹笑，较实无啊。他转弯的时候又往来倒，只有看刀口那边看不出来。在转弯的地方，我要改过去这个动作，只有看刀口在转弯，到后面到底有没有